吃吃喝喝不用怕，有 Okinawa 2势力。第一势力 Okinawa 山苦瓜，火气大，降火气，解油腻喝山苦瓜分解茶。第二势力 Okinawa 姜黄，干了！哎，喝太多哦，啉送买个健康。 No problem， 啉一杯，爱之味姜黄分解茶，够完起，该疲劳，爱之味分解茶。